年台湾的电子商务交易额预估达到340亿美元，世界排名第8。面对这样的市场规模和竞争，在云端服务环境下，容器技术的应用越来越重要。第一套由台湾团队独立开发云端容器管理平台，就能够解决 IT 人员的许多问题，无论是实体机或是虚拟机，都可以弹性部署，足以应付瞬间爆量的工作负载，特别适合大数据运算、物联网及电子商务的需求。